慢性咽炎咳嗽特点就是痰特别多，吐完痰咳嗽就停了。这个痰的特点是白痰，黏腻，互相粘连，有些痰都能拉丝，不易克出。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。因为脾虚痰湿导致白痰多，所以要从治脾入手。痰湿咳嗽也能导致四肢乏力，食欲不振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皇室的小张，今天给大家介绍咳嗽、白痰多、黏腻、慢性咽炎的运动疗法。首先我们来做8段锦中的调理脾胃虚单举，可以锻炼脾胃经络。因为脾湿不能把食物转化成需要的营养物质，这些精微物质就变成了痰湿。脾为生痰之源，最好上午7到10点练，对改善脾虚、痰湿、白痰多很重要，没事多练练。然后我们再来做左右开弓4射雕，可以锻炼肝脏和肺部。春季气暖，气血由下向上运行，肝气旺盛，容易伤脾，动作要舒展大方，少生气，注意调和肝气。我们来拍打腋窝、肘窝和手腕，可以运化湿气，让脾脏干燥起来。春季雨水增多，寒湿之邪已困脾胃，及时化解很关键。然后我们来敲击肺经，用空虚的拳从中府和云门开始，一直敲到大拇指侧。肺为储痰之器，储存在肺里的白痰阻塞气道，导致咳嗽，要多拍打，增加肺活量，让肺充盈，对改善体虚痰湿白痰多很关键，让肺清凉起来，咳嗽自然减退。然后我们来点按天突穴，天突穴在锁骨中间的地方，可以通利气道，降痰宣肺。然后我们来点按少商穴，少商穴在大拇指的桡侧端，可以宣肺利咽。然后我们来点按支正穴，支正穴在手前臂背面尺侧腕横纹上5寸处，可以化解多余的痰湿之物。按揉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点按中脘穴，中脘穴在剑突和肚脐连线的中点，可以和胃健脾，有利于我们吃进去的东西转化成需要的营养，自然就没有痰了。然后我们来搓小腹，快速的把小腹搓热，可以补虚祛湿。然后来敲打带脉，加快经络的气血运行。然后来敲打腹股沟，打通脾经，健脾利湿，增强脾的运化吸收能力。然后我们来敲击足三里，足三里在膝腕缘下4指处，可以燥化脾湿，增强脾胃运化，使痰湿不易生成。最好是上午9到10点敲，此时脾经最旺。然后我们来敲击丰隆穴，丰隆穴在小腿外侧，可以祛痰祛湿。然后是腘窝中点处的委中穴，
委中穴是气血积攒之地，能将水湿之气吸热后上行气化，对改善脾虚痰湿白痰多很关键。然后我们来点太冲穴，太冲穴在第一脚趾和第二脚趾的中间。太冲穴主属泻，通畅气机。我们来拍打大腿前侧的肾经和脾经，拍打1分钟到3分钟。然后我们来拍打大腿内侧的肾经和脾经，可以补阳健脾、平抑肝气，拍到发热最好。最后我们来做结束动作，背后7颠百病消。踮起脚尖，然后分2次落下。最好下午5点到7点肾气最足时练，可调补肾气，调和脏腑的阴阳平衡。咳嗽、白痰多、黏腻、慢性咽炎的运动疗法，及时改善脾虚、痰湿、白痰多，请关注我们吧。